丈夫买回来的两条工艺巧克力，让我啊看到我容易怀疑别人的老毛病。几天前有人敲门卖巧克力，丈夫呢出去啊就用20块钱买回来两条非常小的工艺巧克力。我看到这两条啊这么小的巧克力，我就问他啊到底是谁筹款呢？为什么筹款？他告诉我是一个女孩为了她的妹妹买乐器筹款的。这个女孩呢，她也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还不是我们这个区的孩子。我听到丈夫这么说啊，我就觉得很奇怪，因为呢，我是第一次听到了有人是为了买乐器而筹款。再又听到丈夫说他不认识这个女孩，我就问了，哎，你不知道她是谁，你也没有叫她告诉你呀，她的具体情况吗？丈夫就说他没有问，而且啊，这也不是什么大的一笔钱啊，帮一下别人，他觉得他能够相信这个女孩子，就买了这两条巧克力。看到这两条巧克力啊，在一个桌子上的时候呢，我当时啊就有一个念头在我的脑子里面闪现了，就想到，哎，我们是不是又被别人骗了？在有这个念头闪现以后，马上自己心里啊就很警醒，就开始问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种念头呢？我发现自己有这种想法的时候啊，我就开始，去想到啊，在日常的生活里面，我过去的一种状况啊，也是经常看到事情的时候非常的负面，比如说看到别人的时候啊，就非常的防卫，非常的就是怕受到伤害。当然，这个是跟我个人呢，在过去的生活里面也曾经被骗受过伤害这些经历所引起的。但是在这样的一种状态里面生活啊，人是非常的累的，感到经常是要提防别人不相信别人。别人做一些什么事情的时候，你总感觉，哎，他会不会是有什么目的的？他做件事情啊，是到底是想要得到什么东西啊？经常处在一种自我保护的披上10层8层的盔甲这样的一种生活的状态呀，人感到非常的就是累不开心，总是看不到就是别人的真诚啊，自己呢也总不敢向别人去展示自己的真诚。我记得也曾经看过一篇东西描述过呢，就是说我们之所以不相信别人呢，也是因为我们对自己的一个不自信，不相信自己能够有能力去判断，不相信自己有能力去选择，去处理好这些事情。从这个方面来看我觉得也是挺有道理的，因为经常的去害怕受伤害，经常的去害怕别人，从基本上呢也是个人心理上面的一个脆弱。像帮助别人买这个小巧克力的这件事情上来说，其实当我们买下了这两块巧克力以后，如果对方真的是骗我的，或者如果对方真的有其他的目的我丈夫的初衷是为了去帮助这个女孩子买乐器，所以我们出发点呢是好的，已经做到了我们自己想做的事情，其他的呢真的不在我们的控制之内。所以今天的总结是以自我保护为目的的一些怀疑是健康的，但是不要盲目的怀疑，过度的怀疑，让自己活得快乐一点。